小诗龙庭，作者赵士林。血色的夕阳投射着耀眼的狰狞，巍峨的龙庭为大地铺就着阴冷，龙袍隐现着绿色的斑块，而盐水一道道结晶，阔大的袖口伸出一支喉爪，毛茸茸，筋骨铁青，张扬的屋脊，白户的丹池，每一条龙都是那样怒气冲冲，鸡犁三千，紫赤长门，痴痴地张望着寒鸦日影，滚滚珠弓待漏五更，湿湿着五门的棱角山岩，龙轮泛着惨白的光，亮晶晶照耀天下苍生，龙角搞得云星舞腾，疏而不漏，据说海崖河清，龙岩也有潮水，无限江山，何故苍黄迟渺，如此匆匆，龙庭何处，只剩了断瓦残垣，野兔出没，芳草青青。